下皮夹如果过度肥大的话，会影响到我们的呼吸，甚至影响到我们的精神状态。传统的下皮夹手术就是用剪刀去修剪下皮夹，如果说修剪过度的话，会造成空鼻症候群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希仁医师，大师美学关心您的大小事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关于下皮夹的一些小知识。我们人类总共有下皮夹、中皮夹、上皮夹。下皮夹的功用是调节空气的温度和湿度，让我们呼吸的时候不至于觉得空气太干燥。那下皮夹也具有一些免疫和卫生的功能，可以过滤掉空气里面的脏的灰尘或是一些有毒害的物质。下皮夹如果过度肥大的话，会影响到我们的呼吸，甚至影响到我们的精神状态，长期的鼻塞，工作精神很不集中，睡眠品质受到非常大的影响，甚至有的人会长期的头痛或是脸痛。下皮夹肥大的原因有非常多种，因为台湾气候比较潮湿，空气污染严重，最常见的就是过敏。过敏的因素有非常的多，包括说家里的尘螨、猫毛、狗毛，还有甚至霉菌也是很常见的过敏源。那其他非过敏的因素，包括说不当药物的使用，或是荷尔蒙、老化等等。下皮夹肥大的问题，如果已经造成日常生活的干扰，那会建议先使用药物。药物使用无效之后呢，就考虑做手术。传统的下皮夹手术就是用剪刀去修剪下皮夹，如果说修剪过度的话，会造成空鼻症候群，反而鼻塞得更严重。然后造成病人身心的困扰。微创手术的话，目前最流行的就是无线电波手术，是一个探头，那深入到黏膜下层，去分次烧灼黏膜下组织，那也可以让黏膜下组织体积变得减少。以上是关于下皮夹的一些小知识。如果对于手术的内容以及术后照顾有任何不清楚的地方，欢迎来大师美学找我聊聊哦。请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